个长新冠留下来的咳嗽会有什么影响？那它跟一般的咳嗽有什么不同？好，一般来讲，我们感冒，你要咳嗽，可能大概1-2周就收尾就结束了。它这个的话，好像你的尾一直收不完，持续的咳嗽，可能持续咳嗽到3个月以上，搞不好连什么最近又很流行 A 型流感，搞不好连2个都一起夹杂在一起的时候，哇，这时候会更惨。对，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它也是一整天都在咳，它也没有分任何的时段。那真的很难分辨哎。大家都觉得说姑你老嫂啊，咳着咳着好像也没怎么样，就习惯了。但是你说有一些症状出现的时候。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挖健康，我是主持人郑凯云。很多人都有这个问题哦，闺蜜、套踢、酷嫂，你知道吗？就是都是一直在咳嗽哦。不管是好天气、坏天气啊，尤其老人家常常都有咳嗽的问题，所以就有一句话啦，大家也一定听过：医生惊地扫，做头最也惊俩捞。你看地扫就困难了呢。但是偏偏这个咳嗽不去理它，可能会有问题哦。我们最担心什么？最担心是肺癌，而且我知道阿娥姐的爸爸就是这样，对不对？真的，他就是一直咳，一直咳，一直咳。不过他是个老烟枪，一直个坏毛病。好，所以我们今天会提醒大家，到底有哪一些需要注意的。我们的来宾除了阿娥姐之外，还有家医科的欧汉文欧医师。大家好，我是欧医师。好，阿娥姐。因为爸爸的问题，让你也很注意自己的声音啊，咳嗽。那你有咳嗽的问题吗？我其实有因为我们很容易，有时候摄影棚啊、空气啊、环境啊，你有想讲话，你想要越讲越好的时候，你就越小心，就越会咳。可是你不能咳哦，一旦咳会咳不停，因为一痒的时候你就要咳到爽。咳到爽的时候，你其实是很伤你的喉咙。对，我千万不能这么做。那因为我是长期照顾者，照顾妈妈，照顾小孩，进出医院我很害怕。现在呢，已经脱下口罩，我连搭捷运我都害怕。因为不是怕我自己啊，我是怕别人啊。没错。对，那这些情形就会给我带来很大的困扰，因为我一旦咳嗽，我不能讲话，不能工作，不能赚钱呢。不只是我婆婆是跟我相反的。我是忍住不咳，因为我怕咳起来不可收拾。我婆婆是一天到晚，白天晚上，这个就是很多老人家的问题。对，我这个老就是安尼气更都卖，我说气更哪卖？你可不可以顾好你的气管啊？可以。然后季节变化，温度变化更明显。更明显。是。你都没出来去看医生吗？中医怎么说？他讲，伊都没要听啊。但是我们证明出来一把脉哦。然后我自己也看医生哦，医生说这个叫做梅核气。那个痰在这里，上不上，下不下？你就想把它吞下去，它吞不下去。对。咳又咳不出来。痰是什么？痰是发炎呐。你一直一个发炎在那里，它那个细菌在那里一直蔓延，这哪无提掉？我跟你讲。真正无法度，而且好痒哦。对，我也听中医说过梅核气，这到底就西医来说是什么啊？好，那其实当然就西医的话，就像刚刚二姐提到的，就是说我们可能长期的慢性的一个气管的发炎，因为那个发炎的时候，我们这边气管会有点肿胀，那肿胀的时候你会觉得它这边好像有个东西卡在这边，就觉得怪怪的，它一直想要把它咳出来那种感觉，这样。对，那另外就是说，可能是我们平常的水分喝的比较不够，有可能。那水分喝不够的时候，我们的痰就会比较浓，你就觉得这口痰一直卡在这边出不来。对，就像我们平常在。一直，比如我们的工作其实都是需要一直讲话，对，那一直讲话的时候呢，喉咙就比较干，那你就觉得好像有个东西卡在那边。吹冷气也比较干，对，吹冷气也会。尤其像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之后，大家都整天待在冷气房，是咳嗽的人也变多了。还有最近啊，免疫负债咳的人又多了，所以我想问一下医师哦，到底一般的咳嗽，如果不是因为感冒等等造成的长期的咳嗽，可能有哪些问题？那第一个可能大家很难去想象。第一个叫胃食道逆流，又恰生娘吗？对，哎呦，抓到凶手了！我也有胃食道逆流，所以这也是原因之一。等等，可是胃食道不是胃不舒服，想要来哭少。对，那因为的话，我们这些胃酸它跑上来的时候，以前大家都觉得说，可能跑到嘴巴这边，那跑到嘴巴这边的时候，会觉得嘴巴苦苦酸酸的。但当然，你要从这个嘴巴它在往下流的时候，它其实可能会跑到喉咙去。就刺激我们的气管，对。那这个感觉好像我们喝水呛到那种感觉，喝水呛到就不会一直咳吗？它这个其实你是被自己的胃酸呛到。
对，就会有一直咳。那有时候的话，其实长期的慢性咳嗽，我们去耳鼻喉科请医师看的时候，会发现哇，他的喉头其实都已经有点红肿。对，好，第二个鼻涕倒流，对这在台湾一定很常见。对，这很常见啊。怎么办？我也有我以为我是健康宝宝其实第二个跟第三个，其实我们是蛮常一起遇到啦，就是因为你有些过敏气喘的问题，所以长时间你的鼻腔啊，可能在长期的慢性发炎，所以就产生一些黏液，就是这些鼻涕。那这些鼻涕的话，在我们躺下来的时候倒流，所以鼻涕倒流有一个真相，就是说我们特别在躺下来的时候，晚上睡觉的时候，你特别容易咳。再的话，下一个部分是呼吸道的一个退化啦，因为就等于说我们可能长期是比如说像老烟枪，那或者是说我们可能长期就是因为呼吸道在发炎，一些气喘这些疾病，那所以你的呼吸道已经退化。那退化之后，它的一个免疫功能啊，或者说它的一些结构受到一些影响的时候，这个时候也会特别容易咳嗽。对，好，那第五个就是我们常知道的生病嘛，细菌或病毒感染。没错。但第六个我觉得是最近大家最关心的，确诊人数实在是很多了。最近呢，很多天选之人也都中箭落马了啊，要不就2次确诊、3次确诊的。是，我们有同事有好，那。姑且不论确诊期间的咳嗽，这个长新冠留下来的咳嗽会有什么影响？那它跟一般的咳嗽有什么不同？好，那其实这个长新冠目前会发现说它有蛮多后遗症的，然后可能这些都会持续到3个月以上。一般来讲，我们感冒，你要咳嗽，可能大概1、2周就收尾就结束了。对，那它这个的话，好像你的尾一直收不完，那收不完的话，它就会一直持续的咳嗽，可能持续咳嗽到3个月以上。那可能有些人是干咳啦，那有些人可能会伴随着一些有痰的一些咳嗽，那这些都很不一定，因为有时候它可能就是因为你的免疫力还没完全恢复，搞不好连什么最近又很流行 A 型流感，搞不好连2个都一起夹杂在一起的时候，哇，这时候会更惨这样子。对，所以其实这个长新冠咳嗽就是说，第一个持续的时间比较长，对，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它也是一整天都在咳，它也没有分任何的时段。那真的很难分辨大家都觉得说姑你老嫂啊，咳着咳着好像也没怎么样就习惯了，但是你说有一些症状出现的时候，要赶快去找医生哦。在临床上，我们会建议，如果说你真的是咳嗽，有以下的症状的话，我们会希望你赶快去就医，去了解一下到底咳嗽的原因是什么。好，那第一个的话，我觉得非常非常重要，就是你咳嗽已经持续了1个月以上。我爸那时候就这样子，他很皮。不过他其实有偷偷吃那咳嗽药水，可是不对呀，没有用嘛，对不对？没有用啊，对，压不住啊，一直咳啊。没错，对，所以其实阿二姐讲重点就是说，你真的咳了1个月以上，而且你吃任何的药物好像都压不下去，没有用，这时候就要小心。对，那是要咳得很厉害吗？还是不一定？它是偶尔咳一下，偶尔咳一下，但都不好，只要1个月以上就该去。对，这个时候就该去，而且这个就是跟第二个我才讲的状态跟以前其实不太一样，因为大家一定都有咳嗽的经验，但以前可能大家都是感冒啦或什么等等之类，那你治疗了一阵子，或者是说我们可能等感冒过了，那你可能咳嗽就过了，但你会发现这是咳的比较不一样，或咳到像有些病患是跟我讲说，他咳到就是好像咳到什么肺都快要咳出来那种感觉那你真的就要小心，我们真的要赶快去看一下医生，去了解一下。那第三个，我相信大家看到一定都会就是看电影啊、看电视剧，对，带血的这种血有血，对，然后就觉得哇，怎么办不救啊？对，胸闷。这个带血的血痰到底代表什么意思啊？带血血痰的话，就是说代表我们肺部的组织已经受到损伤了。那受到损伤的话，那当然就说有些人其实是可能吃比较大颗的鱼刺，然后卡到，所以有时候也有可能会有咳血的现象啊。对，那当然是从最轻微到最严重，可能我们一些长了一些癌症，它可能去压迫或者是攻击破坏我们的组织，这些也都会产生一些血跑出来这样子。所以不要一看到血就觉得是不是罹患肺癌喽？对，没错。那么紧张，是看到1次血就应该去找医师确认，还是说连续观察个？对，我觉得连续观察了几天啊，或者是说，其实你会发现，如果这段时间你的血，你咳出来的痰里面就是带有一些血丝的话，其实我觉得你也是要去小心注意一下了。对，因为其实我们就是不怕1万，只怕万一嘛。对，所以如果真的有这些问题出现，对，我们可以宁可去多检查一下。好，那这样的话，其实下面4、5、6这3个常会同时出现。对，如果说是真的是肺癌的话，第一个就是喉咙沙哑。如果是肺癌的话，这3个同时有可能会同时出现。对，就是说喉咙沙哑，那你可能会觉得说，平常我就讲话讲比较多，水喝比较少。对，那我或者说常常会有些人抽烟等等，我讲话本来就是沙哑。但你会发现说，这个沙哑好像状况好像没有像
以前一样休息个几天就好，或者是你唱歌高音突然上不去，对，这个也是要突然小心一点，卡住了，对，可能卡住了。那到底什么原因卡住？好，这个我们就要特别小心。那这些喉咙沙哑就伴随着你会觉得最近好像爬楼梯，以前爬2层都没事情，最开始就觉得好像胸闷，有点胸痛，就代表肺功能有点问题，对不对？有点影响了，对。那咳嗽时间可以看出你是怎么了吗？我是早上起床的时候我就很容易咳。早上起床，对我老公提醒我说，你咳好一阵子是怎么回事？早上起床就咳，所以咳嗽的时间也要观察咯。对，其实咳嗽时间其实也是有些关联性，就是说，像刚刚2姐提到，就是说我们是凌晨或半夜咳醒，或者是说我们早上刚起来的时候，会发现到说自己会一直咳嗽的话，其实有时候要小心，这个可能跟我们一些过敏或者是气喘会有一些关联性。刚刚2姐前面有提到，就说，你有鼻涕倒流，对，其实鼻涕倒流很多都跟过敏有关系。所以你可能半夜这样子躺，然后他鼻涕一直倒流，然后累积久的时候，早上起来，这个姿势一改变的时候，你又想要把这些鼻涕的东西咳出来的时候，这搞不好就是因为跟过敏会有关系。可是鼻涕倒流，你刚刚又说他晚上会咳，那这样鼻涕倒流的人不是好可怜？晚上也咳，白天也咳，这样你懂了吗？你知道我们的辛苦吗？他是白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刚起来那一瞬间会咳，对，那。但是的话也要特别小心说，其实有些人其实是说我刚提到胃食道逆流也会。再来的话我们就提到就是白天了。那通常来讲的话，我们一些呼吸道感染大部分都是白天在咳比较多。对。但是要特别注意一个，如果有些的话，你是发现你半夜的时候特别容易干咳，但这个半夜是比较前半段的半夜，比如凌晨2点3点左右，那可能是一种细菌叫霉浆菌感染。对，很多小朋友也会得到这方面的一些那个感染。前面的半夜前面的半夜，所以大概是凌晨3点之前。对，凌晨3点之前，对，因为我们常会讲说凌晨4点之后，是我们身体里面一个东西叫做皮质醇，它是在最低的时候，那这时候可能身体的一个免疫力可能会有一些影响，对，然后所以那个时候的咳大部分跟过敏这一块会比较有关系。好，那咳的时候当然有分干咳跟湿咳，尤其就中医的讲法，而且大家也都有经验哦。有痰的时候呢，其实。那咳不出来也很难受那咳出来，很多人有一些人是直接吞掉，你觉得应该要看对不对？没有，如果说你真的咳出来之后，发现这口痰的质地跟以前的痰不太一样的时候，请大家记得吐出来，稍微看一下。好，那其实呢，痰的颜色不同的话，其实也会带一些警讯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那第一个的话是，如果你吐出来的痰它是黑色，对，那黑色其实当然比较常见的话呢，就是说我们可能是抽烟。那长期抽烟的话，因为我们里面有焦油这个东西，对，所以它可能咳出来的痰，它可能会有一些黑黑的这样子那当然说，曾经有个病患跟我讲说，他咳出来是黑的，就后来发现他是吃墨鱼面，对，那个当然也会黑的。我说好，那个就不算，那个就不准，对，好，那的话，不过如果你是长期如果咳出来是有抽烟的话，它可能会是黑色的这样。所以这个是要老烟枪才会有吗？老烟枪才会有。其实基本上来讲的话，烟这个东西里面，因为我们有含尼古丁跟焦油，那我们会发现说，其实大部分他们抽烟的人是为了尼古丁这个东西，因为它会上瘾、会成瘾，会觉得可以安定他自己的情绪。但是因为里面有含有焦油这个东西，大部分会致癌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焦油去燃烧之后，那它可能会在肺部里面造成一些沉积。所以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那个看过那个恐怖的肺，对不对？有，因为我爸爸开了刀以后拿出来那一块肺，真的切了一块下来，然后我妈立刻昏倒，好难看哦，一整个泡泡的这样子，对，真的很恶心，都不知道那肺长成这样子。还有那个黑色一块东一块西一块，对，就是这个焦油。那再来画下面一个的话，就是有泡泡啦，就是说如果我们咳出来是白色，然后有一些泡泡在上面的话，对，小泡泡，对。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啊？因为有的时候我们确实会吐出一口白色有的时候是黄色啦。待会你跟我们讲黄色，对，就有一点小泡泡。对，长期的慢性支气管发炎，那其实就有可能会有这种白色的泡泡。就是说特别注意，就是说也不要过度的恐慌啦，因为其实这个。我们痰的泡泡最常跟尿尿中有泡泡，这是我在临床门诊当中最常被问的。每个人说，欧医师，我那个咳出来有泡泡，或者我尿出来有泡泡，那个我是不是那个肺部有问题，或者是我肾脏有问题？对，那其实这个都并不是啦，就是说，我们当然要小心注意，可能会有支气管炎的问题，但大部分我们其实遇到蛮多有白色泡泡的话，可能是你水分喝太少。OK， 所以先改善一下。对，先改善一下。其实你可以多喝点温开水，然后你就会发现到说，好像这个泡泡的情形有改善。好，接下来就是你刚刚提到那个血丝了。对，血丝的话真的要小心啊，就是说除了肺癌之外的话，其实台湾目前还是有肺结核的存在。但是还是提醒大家，被鱼刺到也可能会也有可能。所以就是不要过于紧张啦，去检查就是了。没错，对。然后除了被鱼刺刺到之外，曾经遇过一个患者，其实在急诊的时候，那他是因为喝酒喝太多，那
喝酒喝太多，它其实会造成食道有一点点小小的裂伤。对，哇塞！然后他突然就哇，他突然就咳出一口血，我那时候在实习，一口血，我都快吓死了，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后来发现我们医生没事。这只是一个酒喝太多，对，不过还是要小心的，就是说因为它有时候引发那个裂伤会裂很大，然后会引起一些急性大出血。那再来的话，下面就是黄绿色，那黄绿色的话一定都有经验，就不管是鼻子擤出来的，或者是嘴巴吐出来的，好，那这些可能都是一些细菌跟病毒的感染。我也要问一下医师，因为那个咳嗽，尤其是黄色的时候很稠，超难咳的，有没有什么方法我们可以？对，如果不想要吃这些药物，对。我是觉得可以吸一些蒸汽啦，像对，这个方法还不错，如果是这样子，就会去吸蒸汽，坐在那边吸，我们就在那边等它吸。所以其实家里头如果有那个热水壶或什么，就是稍微蒸一下，对，稍微蒸一下就好。对，那温度不要太高，不要那种煮沸的水直接那个蒸汽，那个会受伤，会受伤。对，就是温水就可以这样子。好，那最后一个颜色就是最特别啦。如果你是老烟枪，它有一个叫慢性肺阻塞疾病，它有时候咳出来痰，它其实是粉红色的。OK， 所以这些是跟痰有关。那医师怎么办？因为都说医生惊地少，对，我最怕咳嗽。来，那所以平常的保养很重要。你自己怎么保养？或者病人有长期咳嗽，你会建议他怎么做？是，那当然说长期咳嗽，我们当然就像我们前面提到刚刚那些警讯，我们要先注意。那排除掉那些的问题之后呢，那如果你今天真的这2天可能有感冒或什么的，有临时一些咳嗽的话，那我们应该要怎么办？好，那第一个，大家一想到要咳嗽的话，一定会想说要吃喉糖。哦，对，喉糖类的，或者是有一些膏类的。对，好。那可是你们两位长期主持这么久，会不会觉得吃喉糖之后会觉得嘴巴黏黏的？对啊，对，然后一直生口水，对，就反而更卡，对不对？就更麻烦，你知道吗？对，喉糖里面的成分其实本身其实对于我们的呼吸道可能会有帮忙，对，它可能真的可以协助化痰，或是让我们痰比较好清出来，可以让咳嗽比较缓解。但是那个糖的成分，大家一定有经验，吃了糖之后你会觉得黏黏的，反而会更困扰。所以我通常就说尽量不要吃喉糖啦。好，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刚刚前面提到，就是说要喝温水。水非常足够，对，你也不要喝冰水，因为喝冰水的话，我们的气管收起来，那收起来之后，其实反而更难咳出来。那更烫的话，造成我们的呼吸道肿胀。对，所以的话，我们就喝温水就可以。所以一杯水热的时候先来蒸，蒸完之后，我也降温了，再来喝。没错，对，我们可以先用个热水，然后我们稍微来蒸一下，然后最后再喝。对，所以这最后就说我们环境的湿气一定要足够啦。对，因为我们现在夏天越来越热，大家一定就是开冷气。开冷气之后，其实我们环境会干。对，然后这样的话，有时候我建议家里可以放一些加湿器。对，其实也会，或者说应该说办公室自己小办公桌放一个加湿器，你可以这样子吸一下，我觉得。可是湿度大概要到多少啊？你说湿度的话，其实我们环境的湿度的话，我们会觉得大概抓到40到50左右。对，这样会比较理想。如果到50以上的话，其实我们身体会觉得黏，会比较不舒服。这样。还有什么好方法？好，那这样的话就是说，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我们咳嗽的话会去吃中药调理。对，那或者的话，其实有一些我们说草药。那或者是说像一些营养保健品，其实都会有一些帮忙。对，那其实我这边会特别会跟大家提一个成分，那叫做百里香。好哦，百里香哦。对，那因为百里香这个东西比较特别，就是说它其实是在我们古罗马时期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在使用，因为它对于一些免疫力有帮忙，所以它可以来就是说预防一些黑死病。对，那基本上来讲，它在欧洲的药典里面，其实它就有提到说，它其实对我们呼吸道的保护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对，那我们刚才前面提到说，咳嗽这件事情其实跟我们身体的免疫力还是会有一些关联性，所以我会觉得益生菌也很重要。对，因为大家都听到讲说，益生菌可以保护肠道。对，但其实肠道的话，有我们人体大概60%到70%的一个免疫组织在里面。对，所以吃了这些益生菌之后，可以保护我们的肠道之外，去提升我们的免疫力。所以这个百里香再加上益生菌，我觉得会对于我们的一个咳嗽或者我们呼吸道的保护，所以它等于双重就对了，让我们的免疫力调节在比较好的状态，然后又可以保护气管，是这个意思。对，没错。对，那益生菌我们通常也不要乱挑啦。对，那因为我们益生菌其实有很多的菌株。对，那很多人常问我说，欧医师到底益生菌要吃哪一种？然后有的在比这个菌株的特殊性。是，对。那我觉得刚才提到那个菌株的特殊性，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因为我就说，那你到底要吃益生菌要干嘛？你要吃提升消化的，还是要提升免疫力的？那还是对，还是要提升排便的？对，其实这些都不一样。对，那其实像现在有些叫超级益生菌的这一类的菌株，
它其实对于一些长新冠的一个减缓的症状，或者提升免疫力，对肺部的一些保护力，其实都还蛮好的。那阿二姐你自己有去试吗？我自己好喜欢，对，你知道我到现在还是天选之人，敲三下，我自己有秘密武器。为什么？因为我自己做健康节目这么久，我就会想什么成分、什么东西，百里香真的让我太惊艳了，尤其浓度要足的时候。是，因为我平常咳嗽的时候，我们要常常进出医院呐，到各个电视台呀，搭车啊干嘛来来去去。我一定要保护好自己。那百里香啊，我家的阳台有种然后我去超商买得到那不一样，赶快的，不赶快哦，赶快不赶晒乎一样叫做百里香，字是一模一样，但是人家的萃取提炼是不一样。你知道我女儿之前就确诊，小女生就是你跟她讲，她都没有在听呐，叫她多喝水，早点睡，没有在听呐。我就让你给我吃那个百里香益生菌，你就吃了就会有感觉，吃了她自己跟我要，因为味道很好，就有点薄荷巧克力香气，然后吃了以后就它那个 K 就没有了。那我刚才讲到说，你一定要注意一下你自己，像我们爸爸是肺腺癌过世，我也很担心的，我们会不会那个肺其实是比较弱，你更要注意你呼吸道的问题。我朋友就介绍我用那个百里香益生菌，最近非常非常的热门，非常火红，因为大家在疫情过后，尤其是新冠疫情，都是那个上呼吸道，对，然后 K， 有的朋友是味觉不见啊，什么嗅觉不见，我告诉你，声音不见最可怕。对，声音不见我什么都不干了，对不对哈？那它还没有不见呢，它就让你不舒服。咳一下又有痰，咳一下又有痰。啊，你们家阳台种的百里香，你千万不要拿来用，不是这样子用法。对，因为这个百里香益生菌它的浓度超高，尤其这个百里香的浓度，对于止咳、化痰，马上你有感觉。像我是大人，我一天有时候会吃到1-2包，就是我那个梅核气上不上下不下，对，我马上有感觉，所以是马上就咳得出来。我告诉你，我去做节目之前，我吃完以后，我就觉得它拜拜了，它化掉了，它就化掉了。如果你家有小 baby， 我建议可以吃半包就可以了，因为小朋友其实多喝水更好。所以你说那个味道是小朋友也会喜欢，它就是有点淡淡的薄荷香气，像巧克力一样，我很喜欢，我们家女儿也很喜欢，我觉得小朋友都会喜欢。重点是百里香益生菌对呼吸道、对肺部很好。非常非常好，你再搜寻一下百里香益生菌，好到不得了，真的。而且如果你在像我自己刚才讲胃食道逆流，我喜欢一减2口，猛拉减4口，就是呼吸道不好，我有胃食道逆流，对，刚好百里香益生菌，对哈，全中2个部分，对，同时都很舒畅。讲话我大声呢，你会觉得我有？你讲话一直很大声，因为我有超级免疫力，我天选之人呢。对，因为其实我们常常在讲说，我们肺部跟肠道其实就是有一个肠肺轴的这个理论啊。对，那这个理论来讲的话，就是说，其实我们肠道的这些菌虫，如果你顾得好的话，其实你肺部那边的菌虫也会 OK， 他们其实会互相沟通的。那所以的话，你把肠道的免疫力顾好，你肺部免疫力也会一起加强。OK， 好，所以今天大家听到了很多的好方法哦，尤其台湾现在是第4波疫情，恐怕会到7月底左右，所以大家真的是要特别留意，在这段时间，免疫力维持好，然后让自己的气管维持好。有刚刚提到这些咳嗽伴随的症状，1个月以上的，赶快去找医师，胸腔内科医师照一下 X 光，就可以知道自己身体的状况了，然后用比较聪明的方法来保护自己跟家人。好，我们今天的哇健康也谢谢2位跟我们分享喽，谢谢，不要卡住哦，不要卡住哦，人生也不能卡住，下次见喽。百里香益生菌。